这边有一个虾子，它是剥好的。因为你知道，他比台前学院郭书瑶是一个非常努力的女明星、女艺人、女演员。她在猜得奖志气的那一部，差距很多。然后是每一天都要去练拔河，然后加起司。你看一个女孩，就是不会想要把自己还有酱酱。对，然后奶油酱。就是他为了就是演。所以你今天吃的这个面叫什么面？叫炒面。然后还有可乐。这样总共多少钱？这样一个套餐只要109块，是不是超便宜？里面还有什么料？就还有胡萝卜，还有绿色的豆豆在里面，然后还有绿色，还有橘色的，还有黄色的，还有这个。还有蛤蜊啊，蛤蜊在这里，我等一下要吃。为什么会有这个？这个是香料的叶子。那可以吃啊？那不能吃，那个是让那个意大利面煮起来比较香。然后这边就有一个蛤蜊，等一下再吃。然后应该还有一些花枝，对不对？花枝在哪？小花枝我刚刚吃的。然后这边还有虾子哦，一次吃一个。这家在台北市东区超平价的意大利面餐。也有饭可以选择哦。哒哒，还可以打开。海林焗烤坊，地址就在。然后它还可以打开哦。这里要怎么点呢？先给大家看地址，137巷20号。它有面，但我们几乎都是来这边吃西式的。然后这边如果它这边是套餐的，点套餐的话，其实价差一点点就等于多一杯饮料。我们来几乎都点套餐。很喜欢吃这个焗烤海鲜面，真的比外面便宜太多了。那是点心，点心类呢，吃过他们家的薯条就还好。然后呢，其实它有这么多种可以选择，你看，光意大利面有这么多口味，然后也可以分这里嘛，还可以分直面、血管面、螺丝面，这样也可以选茄汁、奶油、咖喱，其实做很多组合。面有分意大利面，这边是焗烤，然后也有披萨，你看披萨也是这么多口味可以选，而且都是100元以内的。这个焗烤饭，饮料我们会介绍一下下哦。为什么小孩你都要一直介绍饮料嘞？你是来吃饭，是来喝饮料呢？那你觉得它面好不好吃？重点是好不好吃？好吃，好吃又便宜。真的、哦，螺旋面最喜欢吃螺旋面，对不对？现在卖螺旋面的比较少，一般都是大部分是直面。然后他们家的话，如果你点的是直面的话，也可以加面哦。那螺旋面就不行，加面只要10块钱。好了，还有什么要介绍的吗？等一下要去101。那要结束了吗？旁边